哦哦哦！我今天要来做什么样的挑战呢？我们今天要来玩万圣节史莱姆神秘手套挑战。我们会用抽签的方式来决定我们史莱姆的配料，看谁的史莱姆最万圣节。那我们现在呢，要先来抽我们的胶水。我会抽到什么呢？我不能看。我抽到4号，4号是这个。我抽到3号。好，这开始。2。我的胶水现在整个超闪亮的，真的好闪哦！我的有点像鲜血，超红的。那我们现在再抽第2个吧。好，我要来抽。哒啦，2号。那我就是1号，给你。谢谢。我不知道这个是什么颜色的，剪开来吧。哇，我的好黑哦！你的好炫哦！你看我的是亮色，我觉得你的很像柳橙汁，我的变黑了，超黑，超级黑。哇，好炫哦！我的是那个魔法加上巫婆的黑色，我的才万圣万圣节，节，你到处走都是万圣节局，有没有？到处走。那我们现在要来抽我们的配料吧。好，有没有看？11号，我抽到9号，这个是我的。这个是我的。那我们现在把它剪开来好期吧。待哦！不知道里面是什么。我的是眼球，我的眼我的球，是小蜘蛛啦，我的是眼球墨鱼汤。我的是蜘蛛南瓜汤。好，那我们再抽下一样吧。好，快！那个5号，5号是哪一个？这个。我的是3号。好，剪。它里面是什么？哇！不是什么？不是什么？不是哦，我的是蓝色亮片。你看我的好绚丽哦！哇，我的哇，好多哦。超多的，超多的。12号，我抽到2号，这一包是我的。这是我的。我的是刮胡泡。哟，我的是小宝丽龙球，啊，你的手指头钻进去里面了。帮它加料。再抽下一个。这是什么？6号。那你嘞10号，好，我是这一包。是这不出来。啊，我的是钻石。我觉得我越来越梦幻了。Oh my god！ 你看我的，我是虫，等一下，虫出不来。我的越来越漂亮了。哇，我现在觉得我的超级美，越来越布灵布灵的了，看你起来这个一点都不万圣节，堆虫，好恶心哦。超万圣节的。好，我们再抽，哎，这是什么？1号。我是4号，好，剪开来。
想要哪一个？你犹豫太久，我也想要这个。你犹豫太久了。对，我选不出来，两个我都想要。7号。那我就是3号啦。耶，这个是我的。我刚刚也说想要这个。我们看看这最后一包是什么呢？你看我的是可爱的饼干呢。那我们现在来加活化剂吧。哇，我都会变成什么样子呢？好期待哦！我应该是橘红色吧，又加了一堆奇怪的料。开始。哎。你有看到我的眼球吗？我的眼球去哪了？看我的眼球。科学怪人多功能闪 bling bling 小高蛋白小心脏，当然有没有？这是迅猛龙双麒麟 AKA 多眼怪，我的眼球超多的，我靠眼睛取胜。对，我的虫也超多的，我看起来很怪物啊，你看。有谁眼睛比我多？快到 FB、IG 投我们一票，那我们下次见喽！喜欢我们的话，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开启小铃铛，拜拜！拉票时间，我是参赛者馒头，我的是迅猛龙双麒麟 AKA 多眼怪，投我！我是参赛的马吉，我的是科学怪人闪tinh tinh多功能高蛋白小心脏。拜托我，拜托！选我！